泡不是泡米这样会不会像中抱小孩一样？泡这么躺呢？这样。到这里啊，对。刚才我就说，不可能是这个。我妹没什么，只喜欢这样。确实，我长得还可以，一定要说吗？必须说，那什么好谦虚的呢？本来就长得可以。那从这里上去了，腿还挺长的。对不对？好。那你们对鞋手打扰一下，去年我想在这边就把鞋子弄掉，会比较好看一点，我觉得。那我帮你。预备3、2、1，开始。我去。好。好，正好对手起来了。哎呀！哎呦！但要看到，不然冬天呀，我里面肯定穿秋裤。姿势待会是这样吗？那我要什么姿势好看？就是经典弓箭步。好，这样子是 OK 的吗？对，这样可能比刚刚好看。美人鱼。连屁股会。然后起看一下。上飞。然后就如果是他在车里伸出脑袋，会不会太不好？伸出脑袋亲啊，那不还是卡口吗？没好好吃饭，没多东西，让我担心。好了。对呀。手不要放在这上面，一滑，没事。刚这个。你等等，乖。看呢，拍照好看，好看哦。这样，好多。再多看点。你说啥？再靠近一点点，再靠近一点点，就让你牵手，再勇敢一点点，我就跟你走，你还等什么？我也是。那我买显得我很废物。3、2、1，开始。谁懂啊？他们真的好幼稚啊！哇，这么大的区域！在打麻将啊！
我都是这样子的，是不是？吹风。然后等那个厨下了。所以讲，这个手饭就是从楼下去。那挺有事啊。哎呦，对不起，导演。我来吧。没事。说话了吧？1、2、3 ，OK。过分，我没有。1、2、3。忘记了，太远了。你怎么离这个地方这么远？我手上还没够着，我快把我腿拿不出来了。两位，哎，到，来，我们位置可以了。往那边走，你进来，来这边请，来这边请。那不是红的，那不是红的呀。按左转嘞，还是直行嘞？要左转。来了，来准备，开机。我觉得这场戏要是拍的厉害就行了。看着我后背，然后你说的，一个啪啪啪啪。导演，你叫我干嘛？真是假的、啊！他妈好呀！我就在那边一路把你拽下来，然后我说过了，我就把你拽回去。于是我在后面滑倒，身前面拖。我把你拖住。刚那个真的不是我演的。还是一害羞加滑倒。对。你先靠在这边。那这个也是这样吗？我跟你讲，贴在背上。蛮高的。他两只手。抓紧方法。这个抱他那个位置的时候，就要找他那个位置。对，挖一点点，挖一点点。这样接太多了。对。好，我知道。好 ，OK。对。多点啊，我飞起来。对。上马。你不用，你啥也不用动，你就把手放在。对。是的。我还有2只手没撑过来呀，人还在。是我拉啊，对，我手里还有东西。对，你这看这里让我知道，他们俩一起咬一口。来，慢慢的站到你脸了，对的。3、2、1，开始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的同学回来给再来一次。2、1 ，Action。有比上，一根小乐乐。
1、2、3，不，一个来了一个，欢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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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陆星辰，哎，我自己走了。去哪儿了？去哪儿了？李阳，别管了，走，你说我去哪里？李阳，叫他管我，不要问，叫他是谁吗？孟小冬的妹妹。这真的还是你照顾我，你不懂事。哎呀，真甜啊！我就是那种铿锵有力版。嘿，一字一对哟，来唱。模仿甜妹儿。在干什么？我真的演的你爸爸，你问导演吗？啊，看谁呀？看谁呀？演的你爸爸呀。叫梦雨，好不好？叫我一声给你个红包好不好？可以骗你，这都太幼稚了。哼，我们学校在学不许诈骗。不方便。啊，没有，我怎么可能不方便啊？不能按。对，再加个电池，然后那个点一下，那边漏了一点，可以啊。这道都走反了。你看，一直很明显吗？对，我后来发现有些都。行了。要不要补鼻子呀？鼻子看的很厉害。好了，过了完美，有点吗？可以。林一阳呢是一个台球天才，因为一些年少轻狂的时候犯下的一些错误，不得不退出了台球这个行业，一直在外面让自己飘着。然后他这个人性格呢是一个比较孤傲、比较雷厉风行的一个性格。如果挑一个最明显的词就是狂，他是个特别狂的人。红球你们随便摆，50球，有3次没落袋，就算50。但是他也是有狂的资本，因为他本身实力够强，方方面面也够优秀、够努力。但是他长大之后就稍微收敛了一些，就是有点既张扬但是又收敛。而且他身上有一股拧巴劲儿，但是因为变故，自己其实也是因为一时冲动，然后退出了这个行业，但一直跨不过自己自尊心那一关，去重新复出，所以他挺拧巴的。其实我一直想打球。原著里有一句台词是教练评价林一阳，说他有傲气、有骨气、有风度。我觉得这个点评同时在磊磊身上也很适用。他是一见钟情的嘛，在他表达自己的喜欢或者感情的时候，也都是就是非常非常周到。没事，我们要走3个路口。就是因为他吃过苦，所以他希望能把自己最好的一部分，把所有的甜都留给英国。你把这个龙虾肉吃了，其余的我来。他希望对方幸福，其余难做的事情可以林一阳来做。其实林一阳的浪漫不是那种我为了表现浪漫而浪漫，他真的是很认真的在做着一些浪漫的事情。是英国让林一阳重新找到了对台球这个项目的热爱。考虑过打职业比赛吗？我觉得你可以试一试。其实林一阳心中一直都那把火都没有熄灭，只是他还在微弱的闪动着。是英国浇了一把油，让他的台球之火重新燃了起来。今年我赢了，我想把这场比赛送给你。其实是英国把林一阳从小深渊里面、小低谷里面给拉了出来。我在呢，我在呢。
两个人都是说我们俩要变得一起更好，一直在努力为了这段爱情奔波和成长吧，是个非常成熟、非常美好、非常正确的一个爱情观。就这样子的感情也让我很感动吧，觉得很温暖，然后两个人感情也很甜啊。东星城对于他来说肯定是家嘛，那里有他最亲的人、最亲的兄弟们，包括里面所有的人，包括贺老，就对他来讲是一个无形的羁绊，就是好像是一条隐形的线，这样一直拉着他。吃点肉。因为林一阳很早就父母就走了嘛，一直是贺老给他家长一样的关爱，但是也是因为一些矛盾嘛，两个人都是性子特别直、特别倔。你走吧，京城没你这个人了。一个人说要赶紧走，一个人说那我走，然后谁也不愿意回头。到10几年后，就是再回首看的时候，才发现其实真的错过了很多，留下了很多遗憾。握不住。我记得我拍那个在洗手间里痛哭的那场戏的时候，其实我心里挺没数的。其实那时候人是木的，也不知道该怎么演，很紧张。然后导演跟我讲了一句话之后，我现在就感觉有点抓到那个感觉了。就其实跟我表演里的状态是一样的，就人一开始是木的，然后后知后觉觉得好遗憾，为什么没有早一些回去？为什么哪怕只早1天呢？林一阳的话，在个性上跟吴磊也是挺相近的，就是很执着，然后很认真。好，我们再来，要不再找一个？我觉得他是一个就有很多想法的演员，包括对一些道具啊，就他很知道什么东西就可能会对我们这段戏，然后对这个人物关系有帮助。就是蹭到了之后，然后突然拔开，他先试一下球的位置。他会有一些设计在。先上架杆，架杆不顺手换左手，怎么样？对，这个合理吧？跟磊磊有一个最大的特点，自己都对自己要求很高。不行，我可以。这个需要人非常的冷静，心非常静，这其实挺磨心性的。不管是他的气势啊、姿势啊，还有神态啊，都跟专业都非常接近。无论是台球领域还是爱情领域，他都是一个无微不至的男人。满分10分给他打9分吧，总觉得10分太满了，9分差不多。好，你来了。快，你吃过就算我们吃过了，我们觊觎这个鸡1天了。就是你的。麦麦吃过就当我们都吃过了。什么导演？麦麦是不会想吃，吃了不会让我更快乐，你吃了让我们知道双倍快乐。啊，张嘴吃啊！我等一下，快点吃一口。啊！你尝尝这个甜辣的吧。我就没法问你了，你自己拿手套，你从麻烦你。吃一个吧，来，我给你戴手套。啊，我快点过来。我帮你拿进去吧。啊不，我多不好意思。选一个，就当我们吃了，就当我们也吃了。啊，那我随便一个鸡翅在哪里？你麻烦了，结果拿一下就吃了是吧？吃吧，拿手这样子，你先吃嘛。